小老鼠简笔画。先给老鼠画一张网红脸，一个张开的小嘴巴，两只小眼睛，再给嘴角添上胡须，画上两只大耳朵，圆圆的身体，再画上一个长长的尾巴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再给老鼠涂上颜色，先把整体填上一层紫色，然后把耳朵、嘴角、尾巴的边缘画上一层深蓝色就 OK 了。